师父说的那些佛学故事。菩萨的声音。从前有一个小孩子，从小就被家人送去寺院做小沙弥。小沙弥虽然听话，也算乖巧，但就是有时脑袋有点不灵光。在过去的寺院，如果有小沙弥来出家，但脑筋又不灵光时，当师父的就会教他拜观世音菩萨，每晚拜一炷香的时间，拜完才可以去睡觉。小沙弥的师父对着这个7岁小孩说，你要好好的拜观世音菩萨，求菩萨保佑你，给你智慧，而且每天晚上一定要拜完一炷香，听到我敲钟的声音才可以去睡觉。从此小沙弥就按照师父所教的，每晚睡前在菩萨面前点上一炷香，嘴里念着观世音菩萨，弟子求聪明，拜智慧广大灵感救苦救难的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然后跪下来拜一拜。小沙弥每天这样拜着观世音菩萨，他的老师傅也很慈悲，怕他偷懒，每晚都会辛苦地在一旁打坐监督他。等到一炷香快烧尽时，老师傅就会敲钟提醒小沙弥，拜完这一拜就可以去睡觉了。就这样连续拜了3年，这位老师傅都在一旁监督小沙弥是否虔诚礼拜观世音菩萨。有一天晚上，因为老师傅年事已高，在一旁打坐等小沙弥拜完一炷香，等着等着却打起瞌睡，自己睡着了，没有敲钟。到了半夜，老师傅醒来时心一惊，哎呀，糟了，竟然睡着了，忘记敲钟，我那个笨徒弟一定趴在大殿睡觉。老师傅赶紧跑去大殿看，结果大殿上空无一人，他的徒弟老早就跑去睡觉了。这时老师傅就生气了，心里想，我没有敲钟，你竟敢跑去睡觉。第二天早上，老师傅就骂他的小徒弟，我没有敲钟，你怎敢跑去睡觉。小沙弥此时已经10岁了，他就说，师傅，您怎么说没有敲钟呢？我是听到钟声才回去睡觉的。师傅觉得奇怪，因为小沙弥虽脑袋有点不灵光，但是从不会说谎。好吧，今晚我就故意不敲钟，看你会不会跑去睡觉。老师傅心里如此盘算着，结果到了晚上，老师傅一旁等着，等他拜完一炷香的时间，就是故意不敲钟，看他的小徒弟会怎么做。当当当，忽然有钟声传出来，连老师傅都听见了。只见小沙弥就起身回房间睡觉了。老师傅觉得奇怪，哪来的钟声？到了隔天晚上，老师傅又故意不敲钟，但是还是听到有人敲钟的声音。这时老师傅才察觉到，拜观世音菩萨真是不可思议，菩萨都为一个小孩子加持，按时敲钟，让他去睡觉。后来这个小沙弥长大之后，成为一名讲经弘法的大法师。